那一天的会议完全是非法而且无效的会议，你们在这边过水，急着要过，当家不要这样子闹事吧？怎么会让这个贾老二的民调再次来伤害你们呢？你是哪一根葱啊？不是很讨厌插队吗？对呀，我讲他什么插什么嘴，就回去问我没插。要背是一个保留正协放嘛。你不处理12月16，基本上你这样就在过水了。12月16号当天，我不知道大家可不可以回顾一下当天的记忆。其实，媒体上面都报道得非常清楚，我们所有在场的民进党委员没有一个可以进到会议室，我们是完全被限制人身自由。那这也是立法院破天荒第一次，因为被限制人身自由，没有办法进到会议室。那如果主席失忆了，徐真委员失忆了，麻烦你们看一下当天的画面。当天的画面哪里有呢？媒体一定有。为什么？因为媒体跟我们一起被挡在外面，媒体也没办法进来。然后现在你看，媒体在那边，他也觉得哦，竟然可以进来了，他们应该也觉得很无奈吧，就是当天他们自己在会议室的画面，他们自己都拍不到。大家回想一下哦，当天的会议室的画面是怎么拿到的呢？是国民党自己的直播、自己的录影画面放送出去，我们才知道会议室里面到底发生什么事情。因为连媒体、连部会官员那一天也很想进来开会啊，结果他们也都被挡在外面呢。这里面没有任何该开会的人可以进来，只有国民党自己坐在这边自导自演自嗨，然后跟大家说好，我们通过了。请问这样的会议真的算数吗？刚刚主席说不是说该进行的程序要进行，这个是该进行的程序吗？你不是说要互相尊重？多数少数要服从多数，那多数也要尊重少数啊，这个才是立法院合议制的精神，不是吗？然后主席刚才也说到说，哦，当家不要闹事，可立法院当家的从来都是国民党，怎么会一直让少数没有办法好好的表达意见呢？所以我主张哦，那一天的会议完全是非法而且无效的会议，是不是在这边请求大家，我们不要让这种破天荒的恶例变成是立法院的常态？此例一开，未来不得了，每个人就是自己躲在角落说我们开会说了算。如果每个召委都可以躲在角落说好，我们自己一群人，大家手拉手，大家举手说会议通过，这样就算数的话，立法院还需要开门吗？是不是关门算了？今天写上开了也没有意义了啦！你们在这边过水，急着要过，其实当家不要这样子闹事吧。你们是多数你们多数到最后好好的讨论，让社会了解，让大众了解之后，你们表决还是会赢啊！大家都知道你们表决会赢，这个是已经知道可能会发生的结果。那中间的议事过程不能拿出召委的高度、召委的气度，做一个有格局、愿意来照顾所有立法院伙伴的召委吗？把程序完备吧，是不是就退回委员会，重新好好审议？至少让大家理解说现在到底在审什么啊？现在今天不只是审徐宇珍委员提的这个当选门槛+1，里面有多少人的版本啊？还有包括我们陈冠廷委员的版本，当天也都没有被处理，没有被讨论，他甚至没有办法来提案说明。好歹让我们提案的委员来说明一下吧。汪小玲还提了一个选前3天，10天改3天。这个受害者最深的是宋楚瑜召委。宋楚瑜主席当时到现在的他还是无法释怀，直到这一次的大选，他都还是不断的告诉大家说，国民党就是这个假民调的创始者。你都不用替他想一想吗？后面还有好几个案，苏清泉也提了，3%验票要改10%，这其实每一个都茲事体大，每个人在座都是选举选出来的，这个每一个选举的变革都会造成非常重大的选举的影响，更不用说这个10天改3天的民调禁制期。大家不要忘记，去年这个因为这个民调受害的最大的就是国民党，结果你们现在忘记你们的伤痛了吗？怎么会让这个贾老二的民调再次来伤害你们呢？对啊，所以拜托大家，今天这些好几个，全部这些法案都现在都在我们的桌上，结果大家完全没有讨论就要这样过水送出去，你们真的可以接受吗？国民党可以接受吗？宋楚瑜可以接受吗？更不用说去年还有一个例子，刚刚议员委员有提到，
这个是中国有介入中共在介选的假民调已经是检调发现了，既然有国外的境外势力要透过破坏选举的制度来干预我们的选举，那我们是不是应该更谨慎来讨论每一次的选举的变革呢？在座大家都应该很珍视我们台湾民主的选举制度才对，而且大家也要知道，现在的选举制度是世界认可的，可信度很高，有公正性，然后也都彼此认同，这就是我们一直以来引以为傲的民主制度。那我们在这边把它越修越烂，改到这样子，为了保护自己，成何体统呢？而且我在院会也有讲过，我自己都是经历过罢免的人。我当时候也没有说要提出这种鬼东西，不知羞耻来保护自己啊。韩国瑜也没有啊，所以我们都是欣然的接受游戏规则长什么样子，大家就去走，用最大的努力去争取民意嘛。怎么会在这里去擅自改变游戏规则，只为了自我保护、巩固自己的权利呢？这种东西人民真的没办法接受啦。选罢法在第一会期，本届的第一会期排2次都没办法开会啊。那这个会期排的第一次排案也是没办法开会啊。所以这个到底是谁造成的？我想你们也应该去面对这个问题哈。没办法。那然后再来就是里面每一个议案集权的手段，因为这个真的要导正视听啦，大家必须要知道说，再怎么样，我们议事的杯葛也不能限制立委的人身自由来强硬的通过。现在是要拿麦克风，大家都要在讲，已经在讲话，我们尊重，没关系啊。那接着第二点就是说，我们每一个委员他提的法案，我们都尊重哦，所以每个人都可以充分表达哈。那至于支持不支持，我想这个就透过民主程序啊。好，那接下来就请陈冠廷委员哦。接下来陈冠廷委员后面我们请蔡书记长议语，接着请麦玉珍委员好。可以让我先讲吗？按照那个排序跟程序我也还没发言啊。对，好，麦委员，不好意思，因为我已经有先答应他们，在看到您举手之前哈，不好意思。好，谢谢主席哈，主席这个我。而已，跟毛病有什么关系？等一下，就是很讨厌插队吗？啊，你插什么队啊？我有欠你哦。人家在讲话什么队啊？被插队吗？他有欠你吗？我就问大家互相尊重了啊！你举手就会让你发言吗？我举手是说可不可以？不可以。你要先发言，你就举手，按照程序来不及吗？你是哪一根葱啊？有欠你吗？不是很讨厌插队吗？对呀，我讲话他什么插什么嘴。好了，因为黄国我们尊重陈冠廷委员发言，好不好？没说嘴，他不能插嘴。陈冠廷委员，陈冠廷委员发言，不让陈冠廷委员发言吗？对啦，是不是？民进党最大，民进党讲什么都对，别人讲都不行，是这样吗？我们要不要让陈冠廷委员发言？那请陈冠廷委员好吗？举手是争取，如果不行的话，主席刚刚麦玉珍委员是在跟你们沟通，可不可以？可不可以让他先讲？不是人多就赢。他没有，他对，刚是在跟你们沟通，可不可以让他先讲？如果不行就不行嘛。不行的，主席说不行，不行。跟各位沟通，可不可以让他先讲？不同意那就不没。每一个人都可以，没有说他要插队啊。民素养可以很困难吗？他没有说他要插队。你们就回去问黄国昌，你就回去问黄国昌，让他先讲。有什么好插队的？讲的话而已，有什么好插队啊？主席没有人要有欠你吗？有欠你哦。主席在说是，我买麦克风，这是刚才他也是买麦克风吗？他可以，我们不可以，是不是？什么？他拿麦克风？刚才主席在讲话，他还是一样在旁边插嘴呀，对不对？都是尊重主席呀，所以我们是要问而已，每一个人都有权利去问。好了，那我们请陈冠廷委员发言哈，陈冠廷委员请。好，谢谢。黄国昌啊，谢谢主席哈。
刚才我们提到哈，就是冗长发言也是议事的一部分。我们就照程序走，你知道行政院审查预算的那一次，所有委员都在啊，那就是民进党的委员跟行政官员不在，所以我就跟你讲，第11届怪事特别多。没有，行政官员可以不在哈，主席来了再离开哈。主持的话，所以就是你主持那一次才是真的怪事啦。我对吧？所以我本席在说，你都不面对。不是，所以过去3次他们占领民进党的委员占领主席台的时候，那时候就没有暴力，你们一直说要好好对会吗？现在都人欲争，党说的就算数，那我们要每个人穿上去的打人、揍人、是由民进党的委员占领主席台，让我们没有办法好好的讨论，身体受伤，不能好好的讨论为什么？那不是现在你们说要讨论就讨论，那我们行政官员呢自己想走就走。这样子说真的是，所以所有的立法院的议事人员都还在，走到这一步也讨论还在一段时间了。那我想这段时间今天既然是朝野协商嘛，我想那如果主席，那如果大家没有共识，那就保留送协商好吗？既然大家没有共识啦。如果今天退回委员会啦，退回我们没有破血，我就骂的是不爱骂主席，你要处理不要当立委，不管要开什么，其实都已经可以开过了。因为现在的协商少了一个政党啊，有啊，刚在啊，没有啊，现在不在啊，那就保留送协商啊。既然没有共识，没有共识就保留送协商嘛。你不处理12月16，基本上你这样就在过水啦。不同意啦，退回委员会啊！你干嘛担当？保留送协商，这样没有担当。历史罪人，谁是历史罪人啊？就是国民党。前面占领主席台的，感谢你的参与，让大家知道这是国